看好了，这可不是一枚普通的金币，男人现在要用它打开一条通向地狱的通道。只见他拿在手中轻轻一抛，然后向前扔了出去。隧道突然涌出了大量丝线，它们纠缠着金币越转越快。当丝线填满整个隧道的时候，金币中释放的能量已经达到了极致。紧接着，一股冲击波在隧道尽头炸开，汹涌的地狱之火瞬间灌满了整个隧道，伴随着空间一阵扭曲，一条通向地狱的石桥终于出现在了男人面前。而他现在要去觐见传说中的神，有人说那是宇宙中的最后一个神了。男人要找到他进行一场交易，但他并不是空手而去，这个箱子就是他送给神的礼物，而神已经觊觎他很久了。但男人却没有丝毫畏惧，他随身携带了一只9眼猫头鹰，他不但可以自由幻化成任何形态，还拥有让人复活和永生的能力。这就是男人敢于直面神的底气。他沿着长长的石桥向前走去，路的尽头是一扇巨大的木门，而他要找的神就居住在远处的城堡里。